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我一个人旅行的第148天，挑战单人单车骑行新疆，连续在无人区睡了2个晚上都没有休息好，总是失眠，在无人区睡觉睡不踏实，因为怕有野生动物啊什么的，外面一旦有个什么风吹草动的话就不行，就睡不着，特别累。我现在的位置在省道328。这里距离哈密还有165公里，距离我要去的罗布泊还有480公里。再累也得出发，因为这是无人区。如果不出发的话，不尽快骑出无人区的话，没有水就会很麻烦。起来收拾一下，今天继续往罗布泊出发。我现在正在收拾东西。昨晚睡的这个桥洞成了一个风口。风特别大，现在很难搞呀。我还得顶着这个帐篷，要不然这个帐篷就会被刮歪刮跑。昨天我就睡在这个马路下面桥洞的前面，又活了一天。这风太大了，这怎么收呀？这帐篷风太大了。我终于收拾好了，风太大了，累死我了。准备出发！今天的风太大了，而且还是侧风。而且还有很多大卡车，大卡车一过的话，车子就不停的摇摆，不停的晃。我操！大风把我的防潮垫吹跑了，一下就吹了那么远，看不见了都。哎，现在是下午5点15，骑了一天了，骑不动了。不能放弃，继续骑，骑到晚上7点多点找住的地方，坚持。今天太阳太晒了，水也不多了，特别渴，特别难受，特别干嗓子。希望前面有人可以打到水。路过南湖收费站，看看能不能接水。你好，这可以接水吗？我先把这喝了。热的凉的？能喝就行，都可以。前面都没有人吗？前面3公里有个服务区。工作人员给我接的水，非常感谢。然后他们说前面3.5公里有一个服务区，里面超市什么都有，所以我往前面走一走，去那个服务区。晚上住在服务区还安全，而且还可以买吃的，我很饿。前面是个服务区，然后从前面那个岔路往右拐走，省道235去罗布泊，就是那条路，通向罗布泊。哇塞，这个服务区太好了，超市、饭馆好多呀。晚上吃一个。这是烧腐竹。前2天穿无人区的时候，一天只喝2、3瓶水，身体严重缺水，特别干，特别发干，而且没有劲儿。然后明天的话，在这里休整1天，休整好了以后，再出发罗布泊，太香了。如果没有这个服务区的话，我明天进去的话，真是没有信心，因为我的水的话不够，最多还能撑2天。有了这个服务区以后，就有信心了。喝上了冰镇饮料，干杯！太爽了！
今日骑行86公里，这个服务区距离哈密市还有79公里，距离罗布泊还有300公里。今天的晚霞好漂亮呀，这个云都是一条一条的。怎么样？这个小环境，今晚睡在这个闲置的房子里面，空房子里面。这个房子是旁边饭店的，我跟老板说了一下，让我住了进来，太好了，这个环境实在是太棒了，还有床呢，还有床呢，还有灯，太好了。美中不足就是这个房子里边没有网络，不过可以避风，挺好的，非常不错。美好的一天又结束了，晚安，我们明天见。